3月29日上午，纪念辛亥革命烈士武汉池诞辰140周年暨墓园竣工纪念活动，在广州市中山大学附属肿瘤医院内隆重举行。武汉池烈士的后人以及不少革命烈士的后人纷纷参加了武汉池烈士的遗灵安葬仪式。为了尊重先烈武汉池的宗教信仰，此次仪式遵循基督教历完成遗灵安葬仪式。在广州市基督教冯浩牧师的主持下，全场静默祈祷颂唱赞美诗。现场武汉池烈士的后人刘敦仁先生发表致辞，简单介绍了武烈士为革命牺牲的英勇事迹，提出要学习和发扬先人这种敢为人先、济世为人、追求民主共和的精神。同时他也对革命后人寄予殷切希望，追随武汉池烈士先辈的精神，我们不要做贪财这个犯法、做贪赃枉法的事情，要做一个优良的公民，为这个社会服务。最后烈士亲属代表共同将烈士的骨坛放入墓室中，现场的亲友及嘉宾纷纷献花鞠躬，对武汉池烈士表示敬意与缅怀。这些先烈是辛亥革命师为了推翻封建帝制，他是辛亥的先烈，所以我们任何人我们都有责任感。据介绍，在省市各级领导的重视与大力支持下，武汉池烈士墓园几经波折终于顺利竣工，遗骨也得以迁移安葬。大洋网编辑报道。